另外，这方面要来看到，这是救人哪怕过，要救人，亲像18般武艺，拼无路嘛爱过。这是花莲万英乡的尖山大夹壁，会当讲是台湾出名上歹爬山壁。多两个爬山抗壁的选手，敢若因为大雾的关系，掉伫咧海拔1800公尺的山壁顶面。拜一早起时报案叫人来研究，拜二下午空勤总队出动直升机来救人，一个一个甲因吊起来，总算将两个人平安救出来。搜救人员用直升机吊挂救出2名受困伫咧山壁的山友，场面是真惊险。代志就发生伫咧花莲万英乡的尖山，2名爬山的山友测试对花莲万英乡西南入山，却因为连续几落天拢起大雾，受困伫咧山壁顶悬。10号日透早，透过卫星的电话发出请救的信号。我们第4天的下午，然后到营地之后就起大雾。然后雾雨这样子，就是一直不间断的下雨跟起雾。如果从我们被困的那个地方要再继续完成行程的话，大概要在4到5天。那以我们身上的物资已经不够，我们继续进行这样的行程。那以那个时候的情况也没办法回撤。因为尖山的山壁吊挂会当讲是真困难的任务，警方接到通报了后，派出4名救援人员，嘛申请直升机来支援吊挂。在2号早起，由空勤总队第1大队出动小海底直升机吊挂2摆。才总算将受困的山友救出来。他们受困大约在1800公尺左右处。这个决堤这边，消防局在昨日就派出2名警消及会同2名林务局的同仁，一起前往去搜救。今日信赖我们那个空勤总队直升机，成功将2位吊挂下来，让任务结束。根据了解，2名山友拢有真丰富爬山的经验。2个人受困了后，除了家己做食物的管制，嘛选去较容易救援的所在，好佳在无人受伤，救援任务顺利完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